到这来看看小林和小东北，他们应该在，3轮车都在，看他俩在干嘛。小林儿，朱老师，我在考高考，啥时候回来的？哎呦，抱一下，年轻啦，又年轻了，头发剪的年轻了。今天到的，刚刚到。我们昨天晚上。看看吧，我车里给你带了点儿我们草原的好吃的，不知道你俩爱不爱吃啊？草原啊那应该好吃的。牛肉啊，牛肉啊，哎喜不喜欢吃？这个我吃过我。打开给你看看啊，还有羊肉，这是羊排，这牛排，这牛排，嗯，哎呀，这好多牛排，上次小姐夫给我吃了。打开给你看看啊，我去拿灯。这都咱们自个儿草原上的，哇，你看，还冰袋都还冻得硬硬邦邦的啊。这个是草标牛肉，黄标的，还有检疫标，这个有这个检疫标，这就是非常好。是，没有检疫标。这个是羊排，这还挺结实的。你包装的还挺好的哦。来，过来。这种就是没喂食料的哈，没有喂，吃草的，全是在草原上溜达的。这个羊排都是金牌啊，哎，金牌，全是金牌。你看这个质感，你知道这就像雪花肉一样，真是雪花肉啊。这个有一些羊排上面那么厚的肥膘，就人吃不了了，这是肥瘦一层一层的。对，这它是溜达羊、溜达牛。咱再看看这个，我现在没做，我就感觉它好吃了。再看这个，这是牛排哈。哎，这个是牛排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好，看都是金牌。对，这是黄标，你看，都就是草原上的溜达牛，全是金牌。这块也是。啊，这都是黄标啊。对，全是黄标。啊，你们到了，这个冰块还是硬的，主打一个新鲜。这种牛肉，上次小姐夫给我送我那些，我就清炖的，就放点那个姜。好吃不？哇，太香了！第二天那个汤都没丢，舍不得丢，就煮个面条吃。那今天咱们继续呗。好，今天再煮牛排吃。因为春天了嘛，人家咱是身体也要保养一下。那我们大吃一顿。客气啥呀？咱们都这么好的关系，是不是？那咱们就开煮呗。开煮。你看这个肉是后腿肉啊。对，猜对了。我发现什么呢？就是牦牛肉的颜色啊，跟那个普通牛的颜色是不一样的肉啊。对，它这个颜色要发生一点，但是这肉更香。它溜达牛来的，它肯定是为什么这里会有一块小的在这里的？你看这他就不懂，要足斤足两哦。这一包这个重量我拿着应该是2斤，差不多。对，是2斤。你猜对了啊，2斤，那就是说它一刀下去，如果它不够2斤，那就要补一点。对，手工切的嘛。所有的肉类都是一样的，它都不可能那么准的。那你要是多了，它就这里边我看你看这个也是补一块，哎，这要补一块。那这个就是刚刚好一块，对，一刀下去2斤。它手工切的嘛。对，这一整块了。对，那但是这么准的几率还是比较少的。是，那不够就要往上贴。手工切的，你看这个肉质，你看，一看就能看得出来，黄标肉哈，味道很好吃的。炒着吃、煎着吃都可以。流口水了，拿这个做肉馅、肉饼，哎，那更香。再配上你的技术。我们今天把牛排给先吃哪一个？吃牛排。小雷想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不是吃不完那么多。一半。可以。也行吧。